厉星宇，这就是你想要的天下大同。你也是来拦我的。大敌当前，还请监国登基上位。漠北由我摄政。那么今日你是死是活，且看你是强是弱了。不能说，你可知杀了他的后果吗？恭贺新帝登基，吾皇万岁万岁万岁！张兄，你可听过蚕师败退，师祖降臣的名号？各位，可还好吗？怎么说？我们之前要做的事，现在可以开始了。你从一开始就知道，结局是无法改变的，对吗？终于回来了，将臣。各位，来赴约了。将臣，之前我们说的那件大事，可以开始了。总算没把别人的胳膊腿拆下来给自己安上。已经算不错了。回到这大漠的最深处，搞他个天翻地覆！慢点，慢点！红青，你说句话呀！怎么还硬撑？
不良人颇局全喜寿游开启预约，记得是不良人颇局哟。没想到，秃吕布这么多高手，都不是你的对手。在我死前，我有话要告诉你。我不是秃吕布，我是遥年氏族的勇士，将军，皇后。这怎么可能？无辜！这就是你安插进来协助办案的高手。是。你们去处理了。是。你跟我回营。愿勇士的英魂能归于九垓。这凶手会是谁？连姚冕将军都查不到线索。大人，通缉完了。说，死者皆为秃驴部落的勇士，都是4月会参赛名单上的。姚冕将军安插进来的高手，也无一生还，且都在死后被掏空了脏腑。又是挖空脏腑。自从王后下令举办4月会以来，这已经不知是第多少起了。4月会不都是农历4月才举行吗？这些人死状如此惨烈，还都是咱们漠北的高手。再胡言乱语，小心掉脑袋！属下该死。追！追！是！别跑！站住！他在前面！喂！不止一个，大人，分头追！散开为好，把这条路给我堵死！各位客官，久等了。小店新开，欢迎光临。上菜！之前10万，不如今天10万。牛羊不动羹，包你好过冬。进店就是客，不想吃饭，我们陪着喝茶聊天也行啊。总而言之，只要给钱，我们什么都干。好像还挺香。这位客官好品味，这次我们店主打是脏脏锅，配菜要我们就厨艺高强一道法雕刻而出，专门根据四季节气调制9味香料，最后再加上我们精下的刚刚挖掘细心的细感度尝试包中内脏，才可以将此十全十美无敌大补的脏脏锅呈现给各位。五脏六腑，抓起来！
哎呀，早说是牛肝羊肚啊，害得我们差点误会了。你们这不收钱可就太客气了啊！再过几日，我再带180个兄弟来给你们捧场。科长付是1分魔怔，倒赔1顿饭钱。是谁去的馊主意，是引他们来一点都赚钱的？也不偏执意的是，我就问你们这店还开不开了？嗨，想睡觉。好主意。啊，有道理，有道理。大的脸，多大的脸，还有心思睡觉？看看这账本，全是欠账没有收入，而且大部分都是我出的。你们得给我一个说法吧？来，我给你们读读啊：桌椅1两7千，梁木7两6千，木板3两4千，还有租地15两。这部分是我问钱庄借的。这样啊？给你还嘛！每月利息1两7千，本金3两4千，一共4两1千，5两1千，一共5两1千，再加上吃穿用度、购买食材，还有这个该死的屋顶，就是漏水还没钱修补。我们不仅穷的叮当一响，还欠了一钩子债，这日子没法。你干啥呢？糖。哦，躺地上该着凉了，这儿呢。你们两个再找来不到课上，我让你们也暖和呢。也许我们该找的不是客人，我是杀人凶手。我们为什么赚不到钱？恶人凶凶，百姓闻风丧胆。我们来到这儿多久了？半月有余。命案起于何时？我们来查第2日。关于凶手的线索是：都为漠北高手，脏腑皆被掏空。此举诡异，想必是要隐藏。破案了。啊！你就是杀人凶手。你凭啥说我是杀人凶手？你不江湖人称明海无涯吗？有明海有无涯，还说那些人不是你杀的？那你不还师徒千里吗？谁知道你是不是把炸弹放到脸肚子里？我丢家舍业来到这里，可不是为了杀人的。那这屋里桌子是我拼的，屋顶是我铺的，钱也基本上都是我出的，我咋可能是杀人凶手？那这么说来，确实不是咱俩。阿姐，对不起，我误会你了。没事，我也误会你了。那你那个寒冰剑……不好意思啊，那你那个赤焰刀……哎，那这么说来，咱们这些心肝肚肠肾的食材都是谁买的？侯青老兄。哦，侯青啊！你不是怕血吗？哎，那就更不可能是我了。这么说的话，将臣呢？意思是，他要干了这件大事，就是来到此地杀人取其心肝，为了帮我们节省食材费用？不对，一直以来他都在寻人练九幽玄天神功，却无一成功。此番来到漠北，他应该是想散散心。他趁着4月会的举办来此开店，应该还是想找高手练功吧。这么说来，九幽玄天神功至阴至血，若练此功者不能做到心存恨意，杀伐果决，便必会走火入魔，使邪毒进体，反噬全身。而为掩藏证据，便要掏取练功之人被反噬中了邪毒的5脏6腑。我觉得不是。空的。刚有的屋顶，上面掉下来的。看死者的身形，武功应是不弱。哦，肚子也被掏空了。喂，他说你东西掉喽！我去看看。我去就行。这哪好意思麻烦你？我去吧。都是为了店里，我去。你也没怎么给店里干活，还是我去吧。你说我没干活？对，我说的。
这漠北的古鞭，不是你的宝贝吗？现在怎么舍得用它了？你来这儿还有别的目的吧？哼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啰嗦？打起来了！打得好，打得好，给我小红播种！我攻这个，你跑开！这几年一点长进都没有，依旧没什么品味。有品味，有品味！你是个他干啥呀？你个瓜死了！不是当我什么意思吧？你把我砸得我腰卷大，干啥把你我腰都砸伤了？你们跑大了！发生什么事了？你不要过来日间暗殿是我4个年轻时在心中埋下的一颗种子，如今好不容易发了芽，我们绝不能让它毁掉。难道4大始祖一定要相互攻击才能相处和气吗？哦，我要证明给世人看，我们也是有人性的，我们绝不能再埋怨他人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们要检讨自己，都是我不好，我不该埋怨你杀了小红，不该拿寒冰剑戳你肚子，更不该猜忌你讨人下水。但你呢？我也有做的不好的地方，我不该偷懒，更不该找后清打架，我就是贪玩。我暂时没有做的不好的地方。有些话我一直想说，今天终于有这个机会了。早在半月前，上饶就来信让我回去，公主缺人陪伴，孩子也到了上私塾的年纪，但我一直都不知道该怎么和你们说。我知道，你们虽然嘴上从不说，但却是需要我的。我们4个缺一不可。你走呗，早说你有事儿啊，家人重要。爹呀！啊！老乡，把那个箱子给他装上。我的，为什么往里面塞只鸡？带我楼下。啊，阿锦，那个盆是喂狗的，走你俩。那些碗这小子疯了！多姐给他吃完了，得给我多留点。汉白，一路小心，我们为你准备了热烈的欢送仪式。说实话，还是有一点舍不得的。毕竟他已经有了家室，况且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生活和不想对他人道的故事。有啥舍不得的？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吗？走了走了，我先回屋歇着了。歇着，房子被你们打成我呀！你们不是说修吗？反正不是我。我也没说。合着是我说的。要说我的故事，我曾是中原大唐的皇子，但自知无能做拯救黎民的明主，只想纵情山水，吟风弄月的快活一世。于是不顾生来即背负的使命，空手将皇位让给了他人，成为了知黑守白、与光同尘的不良帅。年轻人，我在这儿给人立碑镌刻生平数10年了，从没见过像你这般能吹的人。
年轻人总要有梦想的嘛。前辈，晚辈到此一游，竟没想到这一路行来，接连听说有死人的事。你们这儿是不是治安不太好啊？最近事不怎么太平，都是那4月会闹的。死的人呢，都是要来参加比武的人。既然来参加这4月会如此危险，为何还会有这么多人来？难道说这赢得比赛的人能得到不少好处？你这外来的，这可不行问呐。我跟你说啊，这来参加4月会的人啊，那都是冲着王后的奖赏来的，而且据说呀，这奖赏与那神秘的阴山有关。不过小伙子，到时候到外面可千万别跟别人说是我跟你说的啊。走，去阴山。快走，快走！太可怕了！你刚才看见了吗？看见了，死的人都被开膛破肚了，没准凶手还在山上。快点，我们下山报官！跑这么快干什么？哎呀，谁呀？啊，血！情况属实，确有我3位漠北高手死于前方林中，同样被掏空脏腑。报，大人，前方有打斗痕迹，并发现一可疑之人。带回。仍然各种都是新的产生反应，没想到这谁不知道？还有什么办法？万事回朝。在这个暗流涌动、大家说的这些，可都是灭族的征兆，不能再出任何乱子了。母后，秃绿部落所有4月会的参赛勇士全部身死。还有我部6名安插在其中的高手，属下办事不力，还请王后责罚。下去。傲姑，母后，在中原时受的伤可无碍了，已基本疗愈。那4月会凶徒一事交给你。能让母后安心吧？女儿定当竭尽全力。傲姑，你可知母后为何如此重视这4月会？4月会拔得头筹者，便能取得阴山拔灵石，助我们荡平中原。你知母后如今的处境，这是我最后的机会，也是你最后的机会。漠北第一人，不能再输了。屋顶我修完了，跟元桥加起来花了1两7000。现在住处没了，虽说省了一大部分伙食费，但接下来谁来做饭呢？我不做，我不做，我不会。我也不会。赶紧吃，吃完报废等用。
饱了。看样子还是得雇个厨子。不然不要钱呐！而且这黄伞夜练的是哪招厨子？这个。我的无敌，有病啊！弄碎了！这又是谁嘛？厉小云，这死法跟上次那个还挺像。漠北风起，天下告急。扫码点碗古董羹，听我老李给你讲故事。